原来长得太胖真的很容易被同伴霸凌，就连动物也是一样。云南野生动物园里有一只叫做罐罐的白虎，因为平时吃的太多，又懒得运动，所以胖的就像萨摩耶一样。而园区的其他狐狸每次看见它，都会对着它发出无情的嘲笑。嘲笑归嘲笑，关键罐罐还被他们给霸凌，自己安静地坐在那乘凉，也没招谁惹谁。旁边的小胖狐上来就一屁股将他给顶开，气得罐罐骂骂咧咧的，都开始学起了猪叫。视频被发到网上，很多网友在心疼罐罐的同时，也开始为他打抱不平。别的不说，就那个倒地上笑得最欢的那个小胖子，你以为你很瘦吗？还好意思笑人家？真的是卧龙还嫌弃凤雏胖，我看都是半斤对8两。啊，对对对。